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的书是《Die with Zero》，中文本书名为《别把你的钱留到死》，作者 Perkins Bill， 译者吴其仁，远流出版社出版。这是本颠覆我们传统金钱观的书籍，作者目的在教导人们善用金钱，以最佳化你的人生。作者比尔·百金斯是美国知名对冲基金经理人，也是一位扑克牌好手。他认为，人死后，金钱毫无价值。如果你花了许多时间去赚钱，却根本来不及在死前享受到那些金钱，那就表示你浪费了宝贵的时间。他说，当你过世时，你的银行账户里应该只剩下0元。假设您过世时，银行里还剩下1万美元，这表示为了赚这1万美元，你额外工作了几个月。他的论点是，我们赚的钱代表生命能量，也就是金钱是我们用生命能量赚来的。我们都需要赚钱才能生存，需要赚钱以支付基本生活所需，如购买食物、支付租金、支付账单等。但是金钱只是达到目标的手段。一旦我们支付了基本开支，我们就该用剩余钱来购买生活体验，例如旅行、阅读、看电影等，或提早几个月的退休生活。赚钱更重要的目标是享受生命，但是很多人却为了赚钱牺牲了更重要的目标。除了基本的生存之外，生活还在于拥有充实、有意义的经验。作者是希望人们不要过度储蓄，多余的钱就要投资在生活体验上，让我们生命中留下重要的回忆。当您临终时剩下来的钱，代表了你浪费在工作上的生命能量。若那些钱相当于工作5个月的薪水，你就相当于浪费了5个月在工作上。其次，作者认为要尽早投资各种体验，也就是年轻时应该少存钱。为什么呢？1. 我们赚钱能力会随年纪而增强。假设20岁时我们月薪2万台币，花1000元对我们来说是笔大开销，但用它来看电影或旅行，可带来很大的快乐。当我们40岁时有了房子，有稳定的职业，还有更多的钱进来时，这些钱就不再那么重要了，它可带来的快乐也越来越少。因此，年轻时不要拼命存这1000元，现在花这笔钱会比30年后获得更多乐趣。第二个原因是经验的复利效果，经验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增值，它和存款一样具有复利效果。这些经验会为我们创造美好的回忆。作者称这种效果为记忆股息，越早开始投资体验，就有越长的时间可以享受。假设你20岁时与朋友一起去欧洲自由行2个月，您可能至少有50年的时间来享受这些回忆，并在每次出去玩时谈论这次旅行。但假如你20岁至30多岁时都在努力工作存钱，然后在40岁时再去欧洲旅游，当然你的经济上会更有保障，但你会错过近20年的美好回忆，以及额外的生活经验和团体连结。等待的时间越长，你所赚取复利的时间就越少。第三个原因是年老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尽管我们的消费能力通常会增加，但我们执行这些事情的能力却逐渐下降。我们无法旅行那么远或进行滑雪等艰难活动，因此要趁还年轻的时候花钱去享受酷炫的体验。故要执行零遗产计划，在有限的人生为自己投资无限的生活体验。然而，要如何在时间、健康与金钱之间取得平衡呢？最佳的金钱分配策略是什么呢？零遗产计划有3项原则。1. 及早将财产移转给子女。作者认为，子女年轻时便应给他财产。试想，如果80多岁时才给子女财产，子女那时也已累积一定财富，这时才给财产，意义就会大大减少。书中引述美国联储局的调查发现，大部分继承人大概都是在60岁左右时获继财产。然而，随年龄增长，人们从金钱转化为快乐的能力会减弱。从赠与中获得最多快乐的年纪，据研究大约是30岁左右。因此，作者认为太迟给财产无法构成足够影响，而太早给则怕形成浪费。最佳时间是子女介于25岁至35岁时。零财产计划第二个原则是为人生设定时间表。想要获得美好的生活体验，你需要3种基本资源，分别是空闲时间、金钱和健康。在我们人生的不同阶段，这3种资源会有所变化。年轻的时候，你很穷，但拥有极佳健康和时间。到了中年，你在3者之间取得了良好的平衡，而当年老时，则通常有足够的时间和金钱，但却不像以前那么健康了。是资源状况不同阶段做不同的安排。因此，如果您想骑单车环游世界，请在50岁之前，健康状况还足够好的时候进行。零财产计划第3个原则是善用理财工具来完成目标。没有人可知道自己究竟何时会死，但有些工具可以让你对预期寿命有个大概的了解。建议可善用这些工具来规划以达成目标，例如年金保险、长照保险及投资 ETF 创造被动收入等，在无后顾之忧下，为自己创造更丰富多彩的人生。当然，以上观点大大挑战了我们的传统思维，但无论如何，
这是本相当具启发性的书，作者是希望将我们从过度储蓄和刻苦工作中拯救出来，不要以累积存款为目标，而忘了优化自己的人生。所以，本书的适用对象应该是收入不错、有一定财务保障并已开始存钱的人，也适合那些有规划长远未来的年轻人。而本书不适用的对象则包括：1. 爱挥霍的玩家，喜欢把所有的钱都花在有趣的东西上。如果你属于这一类，作者可能会说，你懂得享受生活真是太棒了，不过要存点钱，以避免退休后的压力。2. 没有可支配收入的人，如果你属于这一类，那你现在就需花光钱为生。依作者所说，你已经尽其所能，充分运用金钱过活。在此情况下，他推荐的书是德马克的《快速致富》。而本书最常遭质疑的问题是，万一我还没死，钱就花光了，怎么办呢？这称作长寿风险。没有人愿意早死，也没有人愿意活着时退休金就耗尽。但是本书主要是针对那些具有相当高所得、拥有可支配收入和储蓄的人。因为现实世界中，大多数人都是存了太多的钱，而实际退休期间的支出比他们想象的要少得多。人们往往以自己活到100岁来规划，但世事难料，不是每个人都可如此长寿。有多余可支配所得的人，应善用理财工具，妥善规划被动收入及保险，利用这些工具来优化我们的人生，将收入转化为无价的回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，欢迎留言、按赞及订阅，谢谢观赏，下次再见了。